好，主席好，有请我们交通部的黄次长，谢谢。交通部的黄次长，请。喂，你好。哎，次长好，我们今天的话，其实当然我们在整个追加预算里面，不只是纾困啊，其实防治疫情也是在这一本计划书里面非常重要的部分。那我看到说，最近呢，我们的社会大众在讨论我们交通部所推出的加强版1968的 APP 哦，讨论得非常的多。那同时呢，我也看到了说，追加预算案里面似乎在交通部在这部分其实并没有多所琢磨，我们需要补助部分的预算来进行这个1968 APP 的一些相关的改进。那反倒是呢，我们看到 NCC 哦 ，NCC 其实在第一期的我们600亿的预算就已经编列了我们在做防疫追踪手机还有。电信业者简讯寄发，就是我们的类细胞跟细胞简讯的部分，他们都有编列预算。所以第一个问题是想先就教一下，就是次长的部分哦。我们今天交通部，我们现在推出了1968 APP， 那看起来五一连假，疾管署的这个疫情指挥中心也会透过这个1968的 APP 来做我们的一个人流的管控的机制。那为何交通部在这个部分，我们在预算书里面并未看到任何相关的预算？感谢委员跟委员报告。我们目前的1968的平台提供给 CDC 来使用，是透过我们的高速公路局现有的契约上面来提供相关的这个服务，所以它不必再编列特别预算来办理。好，那高工局这边，我们其实昨天也请高工局来我们的办公室做一个解说哦。因为1968的 APP 呢，目前是以中华电信所提供的景点，那第一个当然景点的数字就非常的少，其实涵盖率不高。第二个呢，准确度很低。我们看到有一些问题哦，其实民众都有做反应。比如说，我们看到同时呢，可能在这个竹子湖的地方有一个图案的一个红灯的亮点，但是呢，可能在过一段时间，可能几分钟之后又快闪的结束。那据高工局的回报是说呢，其实有一些是因为可能民众是在等红灯，所以造成短时间内有一些人潮的聚集。那意思代表说，目前这一个 APP 看起来离真正能够上路民众的这个观感其实是蛮差的。那眼看着我们五一连假又要到了，那不知道说交通部这边能够承诺多快可以把这个 APP 改进到可以让民众可以方便的使用，而且准确的看到这些资讯。跟委员报告，这个问题是出现在他现在的运算室，是以人流的增量作为唯一的指标来示警，这个是不合理的。所以在5月1号之前，我们会修改运算室，把容量也一并考虑进来。所以目前交通部这 APP 是中华电信在进行开发，负责开发的。是，这是中华电信所提供的服务。那因为本席也了解到，其实行政院治安处先前对媒体大概在一周前，其实有大幅的报道所谓的社交距离 APP， 不知道次长您有听过这个社交距离 APP 吗？我有听说。有听说，那不知道说是不是交通部在推行这 APP 之前，有跟行政院治安处的这个社交距离 APP 有相互的去讨论，彼此之间的功能是否有重叠之处，或者是运用的机制有何不同？跟委员报告，中华电信在提供这个平台服务的过程中都有跟 CDC 讨论过，所以这个是 CDC 要求交通部来协助进行开发的。交通部是透过高工局的契约来提供平台，来协助 CDC 来办理这个业务。所以是 CDC 要求交通部要开发，还是说交通部自己高工局提举手说，我们希望能够帮助 CDC 来做这样的开发？我们发现1968这样的平台它的涵盖面是比较广的所以那 CDC 也有这个需求，所以我们就协调，就由这个高速公路局跟中华电信这个平台来提供这样的协助。好，那本席这边第一个当然还是要提醒一件事情，因为先前行政院的治安处在提到社交距离 APP 的时候，引起社会大众的一些讨论。关于我们的个资跟隐私的问题，那后来其实行政院治安处有就这个部分做一些回应。可是如果我们现在的1968 APP 它是使用中华电信基地台的讯号，因为我看里面写说景点或者是人潮的不准确是因为中华电信基地台讯号的这个原因，涵盖率的原因，那这样的话可能还是要对民众回应一下，我们今天在使用这个 APP 的时候，其实上面的资料可能已经涵盖到一些民众的经过的地方的这样的一个个资，那这部分可能中华电信就需要对于我们的资安的管控要更加的严谨。
跟委员报告 ，CDC 针对利用这些资讯平台做的控管，目前都有做保密措施。这不是保密措施的问题，而是说我们今天民众有没有同意去提供让中华电信可以去引用他的手机基地台的讯号来做我们的防疫所用。这个 CDC 都有一套规范啊，在做各自的相关的保护。我想，因为之前其实很多的这个网络上面的小编也有对这个议题做讨论，但民众似乎都不太买单吼。你们可以去看一下网络的留言，其实大家对于隐私权被侵犯的议题还是有很多的疑虑，所以在这边提醒交通部，可能在这个 APP 推出的时候也需要一起讨论这个议题。那同时呢，也要讲一下说，我们在唐凤政委先前有一个口罩供需资讯平台的这个我们的口罩地图哦。那当时呢，有非常多的民间的新创的业者，他们运用了口罩的 Open Data 去开发各种各样的地图应用，在民间广受好评，而且效率非常的好。他们可以在短时间内就可以把这些地图一直不停的去做改进。那请问交通部目前是指有中华电信来做这样的开发，还是说未来可以开放给这么多的民间的业者，大家一起来集思广益，如何把这个人流的 APP 做得更好呢？目前是中华电信在提供多数的服务，那我们也会鼓励中华电信可以来开放这些平台，让民间的业者有机会也来参与。我本席认为应该不是鼓励中华电信去开放，而是这个因为是属于我们的，就是属于公开资料的部分。那您刚刚也有提到，资料必须要在疾管署的资讯安全的管控之下，所以应该是交通部或疾管署要更积极的去进行这样的措施。因为先前也是唐凤政委在行政院的层级去做这样的一个号召哦。这个我们跟疾管署来研议。对，可能中华电信是一个民间业者，比较不适合做这样的一个公开资料的使用跟规范。是，谢谢。那谢谢部长，我们再请劳动部的许部长，谢谢。许部长，请。许部长好，高委员好。是我们首先关心一下我们的劳工纾困的这个方案哦。其实百万名的自营业者，他们一次领取这个新台币30,000元的薪资补助呢，其实我们看到他有搭配了一些的条件，但是呢，有一些是针对没有劳保但是生活陷入困境的劳工哦。其实我们发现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地方的政府呢，它缺乏了统一的审核标准，所以有一些民众的陈情呢，是在于说他们今天可能呢，我们今天看到媒体上面有发布了一些在这个纾困方案相关的补助，但是我们的第一线的这个政府的各地方政府的基层，他们并没有接收到这个方案的标准审核标准，还有他们也没有得到足够的教育训练，所以民众一举涌入这个比如说地方的区公所的时候，他们发现其实区公所都没有办法很有效很快速的回答他们的问题，所以这些电话都打到了立法院的办公室。所以不知道许部长这边是不是可以帮我们就是改善一下这样的状况，比如说我们不要先在记者会公布，而是先让地方的基层有一定的认知跟训练之后，在公布出来以后，民众打电话的时候他们才有所准备。好，报告委员哦，其实我们所有的纾困方案哈，全国各地的民众，其实他可以就近到我们的就业服务中心，那边是最清楚的，因为我们一些方案其实除了那个安心及时上工，是请各地方政府哈协助提供。对，现在安心及时上工就遇到最多的陈情案件。那这个部分其实我有跟全国劳动首长有讲过哈，那如果他们这边基层还是不是很了解的，我会请同仁这边是，请部长务必要转达哦，再请他们务必把基层的部分教育训练要做好。对，而且现在81,900的打工族只有1.6万是受到了纾困，所以这个补助的几率是比较低的。希望部长能够真的关心到劳工的需求。林怡景委员，好，谢谢。好，谢谢。